荐。做推荐，然后呢，我自己个人呢，其实是非常非常喜欢我们的这个水漾蔷薇。嗯，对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真的觉得它的味道有那种淡淡的这个玫瑰花香，然后呢，每次洗完澡的时候，都很像从这个铺满玫瑰花瓣的这个浴缸里面走出来的感觉，有一种特别高雅的气质。那我们想请问一下天姐，你有没有特别喜欢的香氛味呢？其实我跟你一样，我也蛮喜欢蔷薇的。水漾蔷薇本来就是号称男朋友最爱的香味，而且可以留在头上非常非常久的时间。而且呢，其实我觉得头发的养护很重要，不是只是护发尾而已，头皮上面呢这个油水平衡也非常的重要，不要让男朋友只是闻到香味，结果一摸却非常的粗糙，或者是会出油。所以水漾蔷薇确实是我很喜欢的一个味道。但其实还有另外一个，像净平衡也是我自己平常最喜欢使用的。因为像净平衡啊，就是现在天气非常的热，大家只要流汗了很不舒服，回到家啊，只要用这净平衡洗完头发就会很清爽很舒适。而且它里面有一个淡淡的洋甘菊香味，这一直都是我每一天最疗愈的时光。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你们新推出的这个丝绒牡丹。对，你知道我小时候最喜欢看的一个剧，他们就讲说牡丹牡丹艺高人胆大，大家都爱它，所以我觉得牡丹确实就是非常华贵的一种代表。那我自己呢就真的很担心我裙子会飞起来，我的天，有点大，对不对？你跟我那个靠近一点，你跟我靠近一点，我这样夹着就不会飞起来了。OK， 好，就是牡丹这个丝绒牡丹呢，它是适合发质受损啊，或者是常常在染烫啊，或者是像我有的时候还是会漂一下头发，有这样的状况呢，就必须要好好的敷一下自己的发质。那像这样子的修护型的洗发乳、护发素都非常适合大家在家里边自己可以使用。是零系零，所以千万要注意，我们的发洗发精绝对不会伤害你的头发，也不会伤害你的头皮，越洗越健康，而且它的香味非常的清爽，不是像大家心目中想象那种好像喷了很浓烈的香水的感觉，所以我们确实是很用心的在制作这样子的产品，希望大家可以喜欢。哇，我真的听说都是用他们我们森欧维的，对，而且它其实也有出洗发沐浴乳，然后我就把洗发精、沐浴乳、护发素全部都排一排，觉得好疗愈哦。可是有一个非常严重问题，我在这边要跟森欧维一样严正的抗议一下。我也是，我懂。对，就是我常常会拿护发素去洗澡，因为他们真的是太漂亮，全部都长一样，然后我就会认不出来谁是谁，就不小心就拿错那个沐浴乳，拿去沐浴乳拿去洗头，或者是拿洗发精去。护发，我昨天也是拿那个乳液去洗澡，但没关系，因为现在新出的这个丝绒牡丹，它就是红色的，绝对不会认错，所以希望大家在家里面洗的时候呢，不要再把这个洗发精、沐浴乳还有护发素傻傻搞不清楚了。平常可能天气没有很热，骑个摩托车搭个捷运就已经满头大汗的妹妹们，还有头皮可能比较会油的啊，就建议你们可以使用净平衡，可以让你的头皮随时保持在一个又干净又舒适的状态。那另外呢，像是蔷薇的部分呢，我觉得任何人都可以使用，其实这个香味真的不会太浓烈，所以连男生也可以建议大家可以使用。其实每天都非常，就是对于头皮保养、头发的保养都是非常非常重要。是，对，所以其实应该跟你挑选了我们家，应该是真的是对于你的皮肤、头发上面，应该头发、发质上面都是非常非常好的。跟他们去，当然还是要顾啦，就是你永远没有办法美图秀秀嘛。那走在路上的时候呢，就只有自己想办法了。所以我觉得，选对的产品，对自己的头皮，还有特别为亚洲人的皮肤设计的这样子的产品，我觉得是很适合大家的，大家可以去使用看看。急推，急推，急推，大推！而且呢，上次你这么常做跳，所以我们即将要迎接下个礼拜的父亲节，还有七夕情人节啦！你这句话是不是有点太牵强了一点啊？真的啦，七月三号也可以迎接八月的父亲节啊？没有，为什么？因为即将是下个礼拜哦。OK， 对，所以呢，我相信大家很多人应该都在为这个礼物所困扰。所以我们是想要请 Sandy 就是建议一下大家有没有那种就是可以送礼物的啊，或者是自己使用的哦，这样给大家建议。当然，因为今天站在森欧里昂的台子前面啊，不能讲别的了，也只能
们介绍给大家洗发精，但其实他们也有出男生可以使用的其他的品项，那就是看自己对自己的父亲有没有足够了解。你要了解他的皮肤的状况，了解他头发的状况，是了解他发质的状况，你才能选择正确的洗发精给他。那我自己呢，会觉得我还是蛮喜欢净平衡的，净平衡算是老少咸宜，所以我应该会把净平衡送给他当做父亲节的礼物。好啦，就这么决定了。OK，就这么决定了。等一下现场我会全部带走，爸爸列礼物抵押。等一下，我是现场观众。既然我是代言人，我就会好好回去劝说他一下，跟他说乖乖洗头，不要这样子臭臭的出门。真的哦，麦哥康康哎，对，我会好好跟他讲。所以我们这次的礼物已经选定了，就是净平衡吗？是，好，因为他头发油吗？对。哦，不好意思，问了这个问题。好的，那我们真的非常谢谢 Sandy 这个朋友。没有在喜欢，今天只是工作。没有，哇，我就是你的粉丝。谢谢你，谢谢你。我可以跟你要一个抱抱吗？现在吗？对，刚刚不是已经说好工作之后才可以要这件事吗？可以，我可以。谢谢大家来森欧里昂的这个活动。今天我们在 Cosmo 的这个 party 呢，虽然我没有穿比基尼现身，其实就是为了我们森欧里昂，因为我今天是走一个花仙子的路线啦。不过大家要相信的是，森欧里昂里面使用的所有的植萃精油呢，真的对你的皮肤非常的好。那女孩子如果真的选不定的话，欢迎选择森欧里昂 Saholia。在很多地方都可以贩售，而且在网络上有不定时的优惠。那希望大家在选择这个产品的时候，可以记得，其实我也是跟你一样香香的哦。啊，真的好，那太感谢我们 Sandy 了。我们现在就要请美丽的 Sandy 来跟我们的产品来合照。好，我们看中间。好，再来是我们的左边，那再来就是放几粒灰啦。哦，他要花，他要花，特别别上去的。好，那再来就是我们的右边啦，右边很多人在等待喽。哇，好，正中间再来一张。好，来，好，OK，好，好，OK，好，好，